你不是天天挑食吗？今天姥姥给你改个胃口。哦。姥姥，你不说给我换个口味吗？来这里挖土干嘛？你看姥姥好爱你，别再想吃还吃不到呢。嗯，有点够了。姥姥，我先去玩会儿，坐好了喊我。别这么远了，早点回来。 好了，姥姥给它缝一下。包好了，拿去裹黄泥巴喽。小外甥，再给我拿点水来。水有点少。哇，好香哦。 哇，好漂亮哦！嗯，好吃了。